华尔街焦点又和各位见面了，这是华尔街电视频道的一个系列，关注的是时下最热话题，整合的是当前最新资讯。如果喜欢，还希望给予我们更多支持，点赞订阅我们的节目和我们的频道，也可以打开屏幕下方的小铃铛，这样就能第一时间看到我们新出的视频。这期华尔街焦点关注华尔街日报最新一篇对于中共政治局常委的预测。中共二十大刚刚开幕，华尔街日报最新的文章则披露，被认为是习家军之一的李强很可能被提升为政治局常委，李强也被认为是总理的主要竞争者之一，而现任广东省委书记李希可能会被提拔为中纪委书记。华尔街日报发表于10月17日的文字，习近平或将盟友打包带入中共领导层以展示自身实力。这篇文章提到，据与中共领导人关系密切的人士透露，中国领导人习近平正准备任命他的忠实跟班担任中共高层职位，此举也将强化习近平在面对国内外日益严峻的挑战的实力。这些挑战包括疲软的中国国内经济，以及西方抵制北京在世界舞台上的野心。知情人士说，习近平希望提拔的盟友之一是现任上海共产党最高官员李强。今年早些时候，李强为上海长达数周的新冠封锁负责，在此期间，上海的数千万居民难以获得食品以及正常的医疗服务。现任上海市委书记李强也是习近平团队的核心幕僚之一，现年63岁的他在习近平主政浙江期间与之共事。今年上海疫情的处理失当可能会为李强的仕途蒙上阴影，但李强仍有几率入场。据知情人士透露，李强很可能会被提升为中共最高决策机构政治局常委。他们还表示，63岁的李强也被认为是明年两会上总理的主要竞争者。按照职能划分，中国总理历来对国家经济负责，近几个月来习近平对新冠采取的零容忍态度，房地产市场的急剧下滑，以及给企业带来不确定性的监管打击，令中国经济遭受重创。而就在二十大刚召开之际，中国国家统计局在10月17日宣布将推迟公布第三季度的经济数据，但没有说明原因。此前，国家统计局的计划是在10月18日上午10点公布相关数据。根据彭博社报道，被推迟公布的指标包括季度国内生产总值、月度工业产出、能源生产、固定资产投资、房地产投资以及销售、零售额以及房价。该网站也没有解释推迟的原因，也没有说明数据将在何时发布。国家统计局的发言人也暂未回应任何置评请求。在北京时间10月17日早些时候，中国国家发展和改革委员会的一名官员在北京告诉记者，今年第三季度经济是明显改善，尽管有多种不利因素，包括新冠疫情和极端天气。这里指的是今年夏天中国部分地区出现的洪水以及干旱。中国国家发展和改革委员会副主任赵辰星在10月17日表示，中国第三季度的经济是明显回升。赵辰星说，今年以来，特别是3月、4月和7月，中国经济受到外部环境、疫情、极端天气等超预期因素影响。不过，赵辰星在中共二十大的记者招待会上表示，工业投资、消费等不断恢复，整体经济活动保持恢复发展态势。他说，从全球范围来看，中国经济的表现依然突出。他还称，与西方经济体相比，中国的消费价格温和上涨。赵辰星是在第三季度经济增长数据发布的前一天发表上述言论的。根据华尔街日报对15位经济学家的调查显示，中国第三季度的经济预计同比增长3.5%，高于第二季度的0.4%的升幅。在上周五，中国海关总署推迟了如期发布月度贸易数据，当时海关总署也没有做出任何公开解释，也没有接听任何请求置评的电话。再回到华尔街日报这份对于李强去向的推测，其他可能加入常委的人包括习近平的广东省党委最高官员李希、现任中央书记处书记丁薛祥。李希曾在其家乡甘肃省工作22年，从省宣传部秘书处干事到省委秘书长，在2004年他转任陕西省委常委秘书长。2011年，李希从西部来到华东，在上海短暂镀金3年之后，被调至东北的辽宁担任省委书记。丁薛祥现任中央书记处书记、中央办公厅主任，现年60岁的他是习近平的亲密助手，也是二十大上进入常委会的关键人选。丁薛祥是工程师出身，这让他的仕途在上海材料研究所开始。在1996年，他成为所长。
接近党的领导人的知情人士则警告，关于常委会组成的最终审议要到10月23日周日，党内精英将完成下届最高决策机构的成员资格时才会公布。下届政治局常委会的组成和下任总理的身份一直是中国政治观察家在本周在北京举行的20大前激烈猜测的话题之一。习近平准备打破最近的先例，并要求第三次担任党的领导人。尽管习近平似乎有把握再掌权5年，但公众对他对新冠和经济的管理越来越失望。这位试图通过确保习近平的盟友不垄断高级任命来遏制他的权力的潜在对手提供了弹药。如果习近平如愿以偿，尽管遭到阻力，他将与志同道合的官员为伍，并颠覆中国共产党在近几十年来为了防止重返毛泽东式独裁统治而制定的继任规范。政治分析人士则表示，这可能会让习近平更容易追求他的优先事项，但如果该议程失败，也会增加更多风险。总部位于香港的人工智能公司 Bilby 分析中国政府文件的董事总经理瑞安·曼努埃尔说，事情出错和他受到指责的风险要大得多。一些知情人士认为，随着越来越多的盟友担任关键要职，明年将年满70岁的习近平可能会随着年龄的增长开始将部分权力下放给他信任的副手。他们说，习近平担心的政治对手更少了，他通过反腐败清洗中和了其中许多人，并阻止了退休的党内长老干预政治。而李强的升职将标志着令人惊讶的政治回归。在今年2月份，李强似乎在处理上海当地爆发的新冠疫情方面获得一些额外的回旋余地，但感染蔓延失控，网上对随之而来的封锁的愤怒浪潮蔓延到与官员的肢体冲突，促使一些分析人士预测李强已经失去了成为政治局常委的机会。再回到李克强，中国现任总理李克强将在完成2个5年任期之后，在明年春天卸任，这也是中国宪法允许的最长任期。他偶尔会反驳习近平，并向中国领导人施压，要求其撤回被视为损害增长的政策。尽管如此，政治分析人士仍认为他是中国影响力最小的总理之一。随着习近平将决策权越来越多集中在他自己手中，李克强对经济的影响力也正逐渐减弱。这篇认为李强将入常的文章还列举了其他接替李克强的人选，这包括汪洋和胡春华。一些外国官员和学者将汪洋和胡春华视为支持市场原则的自由主义改革的旗手，尽管两人都公开支持习近平的政策，但两人都被视为并不属于习近平的核心圈子之内。接近中共领导人的人士表示，胡春华可能无法成为常委。知情人士说，在可能的常委新成员中，自2017年起担任广东省委书记的李希可能会出任中共最高反腐监督机构中央纪律检查委员会的下一任主任。知情人士说，现年60岁的习近平的助手丁薛祥也将于明年初被任命为常务副总理。知情人士补充说，党的最高理论家王沪宁和反腐沙皇赵乐际很可能会继续跟随习近平，成为现任常委中唯一获得连任的成员。不过两人都可能被赋予新的职责。据华尔街日报此前的报道，何立峰是中国国家经济计划署的最高官员，也是习近平自1980年代以来的朋友之一，他很可能会接管经济和金融政策。在这个职位上，何立峰将接替刘鹤副总理。刘鹤一直是习近平的最高经济顾问，也是与华盛顿进行贸易谈判的关键人物。与党的领导人和政治分析人士关系密切的人士表示，预计习近平不会提拔任何潜在的人大常委会继任者，因为这样做会削弱他作为最高领导人的权威。而李强和李希的年龄都与习近平太接近，不可能视为可行的接班人。虽然丁薛祥比较年轻，但他从未担任过地区党的领导人，这一经历长期以来也被认为是候选人寻求中国最高政治职位的不成文的先决条件。许多商界人士则将李强视为一个相对自由的政党领袖，他更喜欢讨论商业交易而不是政治。在2000年代初，他担任沿海省份浙江省的最高商务官员，后来他被提升为浙江温州市的市委书记。温州市成为中国在1970年代后期开放经济后蓬勃发展的创业中心。在2012年习近平上任执掌中国之后，李强在浙江和江苏等相对富裕的地区担任要职，在2017年升任上海市委书记。新加坡国立大学东亚研究所高级研究员陈刚表示，如果习近平能够让李强成为总理，他将能够巩固对经济和社会政策制定的控制。中国的改革开放还会继续，但步伐会放缓。
清零政策将会继续下去，而李强可能会依靠刺激政策来提振经济。以上就是今天华尔街焦点的所有内容。这是华尔街电视频道的新分支，在华尔街焦点中，我们关注各种热门话题，包括社会新闻、娱乐爆料、爆红人物等等。如果喜欢，还请点赞和关注我们的视频和频道，谢谢大家的支持。